这是核污染之前的龙虾，又大又长；而这是核污染之后的龙虾，不仅全身开始出现蓝色斑块，而且还会分泌出一种诡异的白色液体。大厨很好奇，于是把龙虾翻过来仔细观察，可没想到，下一秒龙虾直接射了他一脸。大厨恼羞成怒，让徒弟把龙虾丢进垃圾桶。徒弟嫌麻烦，让同事直接将龙虾冲进下水道，却殊不知他们这一行为将会给所有人带来灭顶之灾。而与此同时，刚离开的大厨还没走2步，突然就感到心跳加速，四肢乏力。他想返回寻求帮助，但还是晚了。下一秒，大厨直接重重摔倒在地，而他的血液则变得乌黑一片。很快，大厨的尸体被发现，而他徒弟也因为突然发病，被紧急送进了医院，并且病情还在急剧恶化。医生们将所有方法都试了一遍，却仍旧无济于事。为了弄清楚病毒来源，医生金介赶到了大厨所在餐馆。从经理口中，他得知了事情经过，还得知同事也曾碰过龙虾，但对方现在却还没有出事。金介当即就赶了过去，可抵达时，他却发现对方房门是开着的。察觉到一丝不对劲，金介小心翼翼地走进房间，他还是晚了一步，对方早就已经饮恨西北。与此同时，医院里大厨的徒弟由于没有及时治理，在一阵抽搐中也死去了。金介敏锐地察觉出这件事情不简单，他立刻提取出徒弟血液放在显微镜下，联想到几人死亡时的黑色血液，金介又把自己手指割开，将自己的血液也滴了进去分析。可等看到结果时，他惊呆了，这根本不是传染病，而是一种来自海洋的细菌。但这种细菌明明很常见，进入人体就会被免疫细胞消灭，不会对人体产生任何影响。可在此时的显微镜下，这种细菌却像是发生了变异，它们竟能直接吞噬人体血红细胞，让人心脏衰竭而死。而就在2人说话间，又有10多起相同症状的病人被送进了医院，但他们都没有吃过龙虾，甚至没有碰过任何水生生物。助手觉得这可能是空气传染，但金介直接否定了，因为如果空气传播，死去的人应该更多。而紧接着，金介突然想到，龙虾被冲进了下水道，那么上面的病菌很可能已经进入了城市自来水系统，所有接触过城市自来水的人都有可能发病。而当务之急就是立刻研制出解药。可没等金介想出头绪，更加可怕的事情发生了。远在南非的海滩上，有对情侣正在度蜜月，突然女孩被螃蟹咬了一口，她吓得直接把螃蟹拍飞。可下一秒，